小顶玩吧，哎，挠吧，哎呀，看看，看我这大馒头啊，给我做广告，信任不你就说啊，哎呦，我大馒头现在可出息了，是不是？光说我那喜欢你，是不是？你现在也招人喜欢了，是吧？哎，不像那时候的这淘气包，是吧？现在都改了，趴着吧，哎，这个就归你了，哎，归你了。你发往那一趴，你看趴多好，是不是？家人们啊，我给你介绍这个猫爪板啊，是瓦楞纸做的啊，家人们。这个有圆形的，有椭圆形的啊，选择哪个型号都行啊。还有大小号之分啊，这个密度也挺好的啊。小猫让它挠猫爪板，省得它挠沙发、挠窗帘啥啊。给它准备几个挺好的啊，家人们。上小黄车自己去下单就可以了啊，哎。